6驱 EQ2082，以灵活性和越野性获得美称。灵活性源于它可以改装成各类专用车型。今天这辆6驱自卸车便是由 EQ2082改装而成。该车采用康明斯170马力发动机，3根车桥均采用驱动桥，可以在恶劣路况下行驶。货箱长3.9米，宽2.1米，高1.2米，左右箱板和尾板可手动开启，带有可拆卸的篷布棚杆。货箱尾部带有可翻转的备胎支架，举升方式采用中置顶双液压油缸举升。